听到这个蝉叫声越来越这个接近他们森林的中心的时候，这个就比较不会被外面的车声啊或者是水流声遮盖。就是在大自然里各有各的声音，各有各自发挥的空间时间，他们又各自表述。也是在一种互相尊重的情况，互不干扰，互相尊重，保持适当的距离，这是一件很美的事，对不对？很好玩哈，就算只是走一些台阶，走到这里其实一直被蚊子咬，但是在这台阶上你还是可以看到森林里面的一些次序，好，一些伦常，好好玩哦。越来越接近他们蝉聚集的地方咯，你看声音越来越大，对不对？好哦，这一波停下来，换另外一波开始唱。对呀，此起彼落，各自表述。好，那我们来喘一下，喘一下，顺便拍一张照。喘息的时候就是可以拍照的好时机。好，我最喜欢拍一堆绿叶，然后透光，你会觉得那个每一片绿叶都好美，好嫩绿，然后从那个嫩绿的缝隙中，你会看到一些光线，还有彼此之间重叠的那个影子。在森林中就是这样的乐趣，喜欢，就是这样的乐趣，非常喜欢。我就走着喘，走上来咯。这个是一个什么地方？欢迎光临。是一个什么地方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啊。哇哦，看一下。看这里面，走在这个步道里啊，往那个前面的山的小径，我讲不出来什么，因为太喘了。哇，森林好香哦！如果不是有那么多人，我不想戴口罩。现在故意把口罩脱下来，就是拉到那个嘴巴的旁边。哇，这是最后进来的时间，等一下要关门啦。这里有一些那个育苗场，那个小植物的苗温室吧。进来这里呢，深呼吸呢。刚刚突然就断了，讯号断了，为什么呢？丽华打给我说我走错边了。
里好香，再闻一次，再走回来这边又再闻一次，好香。里面又有人走来，我要戴起口罩。好，那这里是什么？是可以进去的一个地方，什么地方？就是我们讲的这个，他说会封闭管制，请勿进入。现在时间剩下一点点，不知道啊，我没有看时间。好哦。对，我们刚刚走上来是就看很多人在这里，是有一个吊桥，走到对面去的大吊桥。我知道了，还不少人走哎。好哦，我们走过去看看好了。哇，那个大山好美哦，我要来拍给你们看。那个大山好美哦，拍起来。好，这大山真美。那个吊桥没有办法去到，然后我们就来到这里，在这个游客中心这里有一个大树下，很舒服。好舒服哦，叫做马尾松哎，坐在这里感觉它很美，哇哦！感觉它，我在它的下头，就是感觉它，哇哦！对，我应该怎么拍比较好？它不只是一颗，它有2颗。它这是2颗耶，2颗马尾松，然后交错，很美。在这个外头很美，真的很美，好美！我要去摸一下它。你看这个，你可以摸到它，哇哦，是2叶松，是2叶松，很棒啊，好棒啊，舒服哦，好棒啊，真是很美的。老远看他们就这2颗非常的壮观。过来这里哇，真的很舒服。你们几岁啦？应该也有上100岁了，感觉应该也有上100岁。真的咯哈，在这边住好吗？在这边他们说很舒服，真的好棒哦，在这里住很舒服。你看他们怎么这么，就是这个树干不会很粗大，但是他们的枝干很扩展。我这个手机要怎么把它拍进去？好像很不容易把它整个拍进去，但是我还是尽量试试看。等我一下，我在这里拍，我找到一个好位置，在这里拍。哇哦，很棒，你看。我在下面。如果没电了，就剩1%电就没了。好，
你有带充电器吗？有啊，有。哎，我也拍了不错的东西。好哦，看一下，在不同位置看大山。你看这个位置。往后退。没有，我不是国民。在不同的位置看大山。哦，好哦，感觉不错。然后在不同位置看大山。哦，那个感觉。哇，好棒哦！哎，好哦。所以这就是我们今天的斩获。这边还可以走，你看。好哦，好。圈呢，我们再走那里下来，好不好？好的，你还可以就这样子喽，我还可以走。但是我在这边做结语了。好。很开心。虽然今天没有真的完成，你看满地都是桃子，或许这就是我们的斩获，满地桃子。好。